最近呢，有朋友和我探讨，就是说到了三派法脉的传承问题，就是说正一、上清、灵宝三脉，纵观了整个道教的历史传承。那么之前呢，咱们也讲过一些门派的历史，今天就和大家仔细的说一说这三派的传承。因为篇幅的问题呢，我把整个视频呢分成两个部分，并且呢，有些内容和之前讲细致门派的时候呢是有所重复的，请各位呢，如果是想了解呢，自行移步到之前。正一派的道教法术体系是为历史最悠久、内容最为庞杂、社会影响最大的道法系统。其法脉的变迁呢，内容所指的都不一一相同。在东汉末年的时候呢，张陵在蜀中始创正一威蒙道教，因为入道者呢要出五斗米，在教外呢被称为了五斗米教，统治者呢也被称作为米巫米贼，其初入道的人呢被称为鬼族，所以说呢，故对此持批判的态度，又称为鬼道。其法呢与西南人民信鬼重巫的习俗呢紧密结合，又有很浓的巫道气息。但是呢，它是有自己的理论著作，有严密组织的教团，又禁淫祀，也禁邪巫。所以说呢，又与一般的巫术教派呢又有所不同，强调呢要守道戒，以知长生修身为根本。那么入道者呢，也要例行接受符箓，以作皈依凭信，同时呢，作为刑法资格的根据。以后呢，根据受得的符箓成为该派的重点，也是显著的特征。又被称作为叫1200官，即各种神将呢，更归于法师的调配，意识以执行各类的收鬼、镇怪、解除等任务。法术内容呢，大抵紧密结合了民众生活中的困难灾祸有收上供、军兵收怪、收万金魁、立宅舍保六处、后禅字号、主田种户、远行万里等等等等，还有一些治疗疯癫五瘟、伤寒、疾疫、妇女生产等各类疾病。其刑罚手段方法以符水为主，亦兼行弃禁勘察和收治鬼魅，行呢考照大法。南北朝时候呢，经寇谦之和陆修静等改革整顿呢，形成了南北天师道。虽然其法及道派的归属与原来意义上的正一威蒙之道有所不同。正一法呢，至于唐朝变化还不大，主要呢在于民间流传，所以说名声呢不及灵宝、上清诸派显赫。那么到了北宋后期呢，第30代天师张继先行神霄派雷法，从此呢正一派与宋代兴起的雷法呢逐渐相结合。到了元明2代时候呢，又有若干天师曾学清微雷法，由神霄清微雷法的引入呢，正一派亦接受了内道外法的观点，开始重视内炼神，弃以为刑法之本。赵潜的神将呢，亦转为雷部的邓新、张元帅以及王元帅，也就是王灵官、马元帅等等为主。后来呢，正一法脉呢，皆传承雷法之间，比如像一人之下视频中的阴阳五雷法等等。元代以后呢，龙虎山天师取得了总领山符箓的资格。所以说明以后呢，所称为的正一法已经不再是龙虎一宗的法术了，而是当时南方符箓派遣道法的总称，故其法坛呢称为万法宗坛。这时候的正一道法呢，仍然以收妖捉怪、召神役鬼、炼度破幽、攘灾祈祷为主要内容，但因原来上清、灵宝、净明等派呢各有流传地域，所以说呢，在形式上仍保留各地域的若干特点。那么到了明清时期呢，正一道事渐衰微，但是正一法术呢，在社会上仍有相当的影响力。近代以来呢，由于战乱、社会变迁、科学昌明等诸多原因呢，正一道法的影响在进一步缩小。其收妖捉怪、符水治病一类的法术呢，虽然说不再流行，这是因为所谓的提倡科学为主。但是呢，纵观正一派的法术符咒、布纲、掐诀等诸多手段和方法，或者说符箓剑印的传授仍然占有非常重要的地位，并且呢，官方以及民间呢，经常将其法视为符水之术。比如说像张继先收治谢州盐池妖怪以及摄交后宋徽宗呢封为汉天师20代孙张继先，传习祖法，符水有功。这是在《汉天师世家》卷2中有所记载。那么正一符水呢，在民间影响甚大，比如说像40代天师张正常，明初人，经师呢求符者日以千百计，
势力不暇己，闭关拒之，不能止，乃传巨符，投朝天宫颈中，人迹喝之。须臾水结上见，犹服矣。这也是在龙虎山志卷六中有记载。其符箓门类众多，泛称为天师符，流传甚广。符籍以外，天师剑意也为秘传之宝，在社会上仍然有重要影响。就如名人认为张陵其所遗经册符箓与剑意已授子孙，代号天师。阅世之后多有灵验说其印剑之神，非子孙道术也。那么还有一些教内更重印。清代的纪晓岚的《阅微草堂笔记》中有说法，叫做余常问真人，欲识鬼神之故，曰：我亦不知所以然，但依法行事耳。大抵鬼神皆受益于印，而符箓则长于法官。真人如官长法官，更如吏序。真人非法官，不能符箓；法官非真人之印，其符箓亦不了。所以说其印也泛称为天师宝印。实际上则分为很多种类，比如说有阳平制都公印、雷文印，还有历代天师司章等多多的种种。其意在历代天师中传授的，凡符箓立当用阳平制都公印等等等。那么历代天师府的天师其实很多都和皇室有很大的牵连。除了某些帝王推佛灭道，很多皇室都和天师府有众多的往来。那么在历史记载中所谓的国家遭逢非正常事件时候也是由天师府等众多御用法脉来执行，并且有些朝代的帝王还会通过赐婚联姻赏赐封地的形式与天师府进行捆绑，争取到更大的宗教资源。所以说宗教皇权之间的紧密联合，也就造就了这些各大名门正派的传承法门一直延续至今。那么仔细想想，有些东西如果说真实不存在或者真的无用的话，能传承至今吗？智者见仁智，不强求不辩解。感谢各位，本期到此结束。